对啊，他这边没有说随便就可以录影呢。为什么不能录影呢？我不知道，他们就说不要给人家录影啊。哦，伊若讲什么话，我都爱听。对啊，因为就无道理的啦。不是讲无道理啊，这不过这是公共财，他这样子是不对。可是我知道你是他们叫你这么做，划过来，然后旁边是水费，太他妈危险了。然后他们都不觉得这样是危险的，一定是要有人划独木舟，把一个人头打到头破血流，然后送医院，他们才会禁止做这件事情。哇塞，圈回来空气讲叶们，我们今天要来做一集比较硬的内容，就是小琉球不适合来玩水啊。先说啊，不要喷啊，台湾人。不要看到题目什么都没看完，内容就来喷啊！细细把这个影片看完，我们再来喷好不好？啊，我知道现在网络很不健康，很多人心里都有病，可是大家不要急着喷 ，OK？ 我们的第一站呢，先来到这里，叫做红坊免税商品店。我也是刚刚才知道，原来小琉球有那个免税商品，它叫白沙码头啊。在白沙码头这里呢，有一个很特别的，你看，如果你住高雄啊，还是住屏东，你可以直接骑你摩托车过来，摩托车是可以直接上邮轮的。然后这里也是上船的地方啊。如果你来免税店呢，你需要是本人、身份证、船票跟提货单啊，才可以来买东西。好，我们往进去看一下。OK， 里面不能拍，既然店家不给拍就不拍嘛。啊，不要再喷我了，台湾的那些是我的错啊，我有了解之后，然后就不拍。那刚我了解了一下。烟酒呢，是你要在这里买完之后上船，在船的那头的时候才可以去领，他会给你一个提货券，你不可以直接当场领走的。我们路过一个焚化炉，先带大家来看一下小琉球的垃圾处理、垃圾处理。我们就看它外观啊，哇，里面还有长树啊，这么高的树啊，感觉就是盖了很多年了。这个是小琉球盖的焚化炉。然后他们现在呢都会做垃圾分类，我觉得做得很好。据说前几年啊是乱七八糟的，至少代表有在进步嘛。那这个呢就是他们用过的那些回收的东西啊，都会放在这里。但是我个人觉得啦，如果你把纸啊、塑料啊跟保特瓶分类更好。然后另外呢，希望大家如果要做垃圾分类的话，把里面清干净。你们看这些。吃完之后也没有用水洗啊，然后就这样子放过来，你看，你看这样子，就做半套啦，应该要做全套啦。如果你要做的话，就分类就把它做得彻底一点点。反正没有人在乎我说的话。这个应该算是废弃物了，这个不知道嘞。然后呢，哟，这里门窗破了，哦。已经废弃了这里，要动一下。蒙无啦，蒙工作啊。啊？我要问一下工作的人啊。要问什么？你们不是在录影吗？啊，对啊。对啊，他这边没有说随便就可以录影呢。为什么不能录影呢？我不知道，他们就说不要给人家录影啊。他们是谁？那个乡公所啊，乡公所说我不能在这里录影。我不知道你是谁了，但是他们说不可以让人家是随便录影的。这里不能录影，你的意思是这样子吗？对啊，对。是乡公所说这里不能录影。对啊。你确定？对啊。乡公所说这里不能录影。对啊。可是这里不是公共地方吗？啊？这里是公共的地方啊。所以他们就叫你来，是这公共，所以那些官哦。伊若讲什么话，我都爱听。对啊，因为就无道理的啦。不是讲无道理啊，这。不过这是公共财，他这样子是不对。可是我知道你是他们叫你这么做，你马是没错了。对。但是以这，我知你艰苦，你嘛派出力啦。对啊。你嘛派出力啦。我这就是正过完呀。对啊，你嘛派出力，叫你做啥你就要做啥，对啊。你让在意看你。他们知道这样子是不对，都可以来拍，因为是公，可是他就叫你来，这样他们不对。拍谁，安尼我拍走啊，我走。拍谁啦？互你方便啦，互你方便啦。不是我唔对，是我讲啊，你嘛是辛苦人啊。底下留言一定开喷的。我们为了刚不要为难那个阿北，那阿北看起来也差不多70岁了，
然后我们就离开吧。还是要讲一下，刚那焚化炉呢，是1990几年就是确定要盖，然后在2002年盖好。盖好之后呢，因为里面的机器温度太低，烧垃圾的时候会产生带凹型，所以它就不能运转，因为有毒气体。呀，就是这么简单。讲到这个，我就想到当初呢，在2000几年的时候啊，大家可以上网去查一查，有一个叫做屏东机场，都是屏东县哦。妈的，那时候屏东这样有钱了。那时候屏东机场就盖好之后呢，不久就不能用了，因为有落山风。台湾的网友们手下留情，我们是讲事实而已 ，OK， 帮个忙。那我们现在说一下大福港口，这里据说是整个小琉球最友善的下水点，可是呢，你们大家看一下，有人在玩水，有自由潜，有 SUP 独木舟，然后有水肺潜水。水肺走了啊，水肺潜水，然后讲到进出口就只有一个小小的洞。现在自由潜踢进来，它前后是被什么夹击的？然后在后面一点点看，两个 SUP 中间，如果它那个桨打到人怎么办？滑过来，然后旁边是水肺，太他妈危险了。然后他们都不觉得这样是危险的。我完全不能接受这样子，在我们的训练里面，或者我们潜水的经验里面，潜水的地方，不论是水肺或者自潜，是不能有水上活动的。对，可是，在台湾他们是很习以为常，我就完全不明白为什么。我靠，超屌！这边有人在钓鱼，那边有人在划独木舟。那鱼钩如果勾到人怎么办？太屌了啦！这里他妈太危险了啦！这里。先插播一段广告，很多人问我旅行的钱从哪里来，其实大家都可以发现，我现在有在交易加密货币嘛，而且我出国的时候都用加密货币 U 卡，所以我到哪里都能使用。如果你对于加密货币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加入我 Telegram 的群，区专都有那个群。我们在 Telegram 群呢，给的是比较稳健的中长期的投资建议。另外，我们从2月底呢会开始侦测收费的 VIP 群。VIP 群呢，它是比较激进一点的，是属于高风险高收益的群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们现在每个月有2到4堂免费的课，是给所有人都可以来参与的。你对加密货币有兴趣吗？有兴趣的话，欢迎到旭酸加入我的 Telegram 群。OK， 一定是要有人划独木舟，把一个人头打到头破血流，然后送医院，他们才会禁止做这件事情。你们看这个，这里是水肺、自由潜，然后自由潜完全没有 SMB 耶，没有那个浮力棒，什么都没有。然后旁边有船，太危险了吧！那边还有航道，还有一艘船在开过来。大家可以看到那里有那个摩托车进出了，这里唯一的出入口就在那边。可是这里最大的问题、最危险的也是在那边。我们碰巧碰到一位自由潜100米的大神，没有大神啊！哦，小神，潜水爱好者，对，潜水爱好者。台湾现在有多少可以下100米的？台湾目前如果没有分项目，有8位。哦，那你就是1/8。对，1/8。没有你，台湾就垮了，你知道吗？没有，还是会有更好的人继续啊。我问一个问题哦，我觉得台湾潜水太危险了。台湾潜水危险，我觉得要看做什么样子的。我觉得出海啊这种，就是你可以有 SUP， 然后有水肺，然后有船，全部都挤在一起。没办法，因为潜点的区域就这些。对啊，但是现在已经有开始在规划了啦。是吗？对啊，规划就是大家互相会去尊重，然后并且协调一下，认识的不认识的教练，开始政府就会做沟通，私底下也会做沟通。之前更混乱一点啊，之前更混乱了，但是现在已经开始沟通之后，有比较好，有好很多了。现在我都觉得很混乱了，可能是还没有很熟悉这里的，对吧？这完全不熟悉。因为如果说有认识的教练带，或者是说有认识的前伴跟当地的业者，基本上大家的互相的沟通跟说明是有的。就像我刚刚看到一个自潜的人前后被2台 SUP 夹击进来，这个就要
看一下那个之前人的教练，或者是 SUP 的教练。对，我觉得都需要尊重。他没有尊重的话，那很尴尬啊。超尴尬的。所以有时候争议就是这样子来的啊。夏天就是吵架了，对，人多的时候。但是如果说他们彼此会跟客人、跟他们的学生做沟通的话，看到的时候互相宣导、礼让一下，比较不会有这种事情发生啊。但是有时候还是会有啦。好的，来到我认为整个大福最危险的地方了。那这个危险是什么呢？你们可以看到后面有一个铁门，然后大家就这样顺着出去。顺着出去不危险啊，大家遵守交通规则就可以了。开放水域无救生员戏水从事水上活动，请自身注意安全。这个也没有，这个也是很合理的。潜水自己要负责嘛。请洽合格业者，并且办理保险，这个也是合理的。那真正大的问题是什么？前几年因为水费这里人比较多。他们就做了一个铁门，把这里锁起来，这个锁头锁起来，完全锁起来，所以货车什么都只能停在旁边，人呢，只有摩托车可以这样子骑进去。这个的问题是，如果真的出事了，救护车是进不来的，没有人知道这个锁头是谁锁的。如果出事了，救护车是进不来的。如果有人死了，连那个殡葬业者车也进不来的。如果那急救可能就只有那2-3分钟，需要纯氧的时候，也是救不到的。没有规划潜水的地点，没有规划，就是完全没有规划，都是人治。就像刚那个100米大神讲的，就是我们会沟通啊，我们会说好啊，我们会教学生啊，都是人治，而不是没有一个制度来规范这些事情。然后我们去三福，那边更可怕，浮潜的人更多。然后我们达到最后一个地方叫做三福，应该是来小琉球潜水都会来这个地方，它叫三福。然后今天因为礼拜天的下午的人比较少了，但是我昨天来的时候是非常可怕的。现在这里呢是浮潜、水肺潜水、自由潜，然后这里不知道什么。然后这是浮潜、玩水，然后水肺潜水，但这些都不是最可怕的，最可怕是那个船啊！你船潜的时候，船是从这里这个码头出来，然后开出去，中间完全没有东西挡着的，完全没有。我们昨天船带出来的时候啊，就有一个拿着白色的东西，它好像叫宋仲基还是什么。它就是浮潜的有一个水推，它就在推到我们船的旁边的，所以这边全部都是人，很危险。就这一片海啊，昨天至少300个人左右，真的很危险啊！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怕死啊？我承认我怕死，我承认我怕死。但是我觉得不应该这样子。我们去另外一个角度看一下，我拍这个画面，老师。这个就是码头啦，然后还有人在那边钓鱼，有看到一个北北在那边钓鱼，然后这里呢就是浮潜，然后船呢就是从这里进来，然后这样子进来，太危险了啦，然后还有人在钓鱼。就是这样子，今天人还是比较少一点的。然后所有船的进出呢，都是只有这里。哎，有船进来了。你看，刚是那个小船啊，小船过来的时候，它都有那个 wave 海浪。那如果是大船，不是更严重？唉，然后又有钓鱼的，我不知道这样讲哎。那个，我们找个地方拍 ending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里了，我觉得还蛮精彩的，有不同人的一个观点，然后也有焚化炉啊，也有免税商店啊。那我说说我的观点啊。首先，第一个，我们在小琉球
不是我们啦，就是小琉球的现况是，它能提供不管是潜水水费还是什么，它的平静海域，相对平静的海域呢不多，所以它就造成了现在的这个情况，就是所有的东西都挤在一起。那另外一个情况就是，政府在这些水上活动还没有兴起的时候，就是还没有开始的时候，他们就没有去规划说这个地方是可以怎么样。像东南亚我不只是马来西亚，菲律宾也是啊，然后泰国也是，就浮潜的地方都是会去 Marine Park， 就是 Marine Park 应该叫国家公园吧。然后那 Marine Park 你进去的时候是要付钱的啊，然后在 Marine Park 就应该是国家公园，应该叫国家公园了啊。所以在你进去这些地方呢，不管你有没有去浮潜，你都要付这个 Marine Park。在这些 Marine Park 呢，你就是只能浮潜，然后不能有渔猎的行为，也不能有捕鱼的动作。Marine Park 就是保护这些鱼的生态，然后让浮潜的人不用下水就可以看得到。可小琉球目前似乎是没有这样子的 Marine Park 的概念。那你说 SUP 这些水上活动啊，我说白一点，你没有在5年前、4年前就规划好哪些区域可以做 SUP 水上活动，就像你没有去规划好说，在小琉球不可以随便开民宿一样，人家贷款了几百万、1-2千万，然后来从事这个行业之后，你突然跟人家终止，那个是要他命哎，所以基本上是现在要阻止啊，要改进也非常难的，对啊，所以这是台湾的现况啊，或者你可以说这是小琉球的现况，就是它能做平静水的地方就这么多，它能做就是水比较平静的就这么多，所以你没有办法，你真的没有办法，然后你现在要改呢也很难改了。那回归到我们今天的一开始的主题，小琉球的水上活动危险吗？我个人认为是危险的，那我认为的危险是因为它还没有发生事情，对，然后它现在呢是每个人都会有厂商会跟就是顾客说，哎，你要注意这个，你要注意这个，你要注意这个啊。然后教练会跟学生说，啊，你下去潜水的时候你要注意这个，你要注意这个，你要注意，就是人治，而不是用法令来规定说这个地方只能做这个东西，这个地方只能做这个东西。然后像刚刚那个山夫一样，他没有办法，他的码头就这么小，你可以怎么样？你不能怎么样，要么你就那里不要停船啊，要么你就是。哎，我也不知道，哎，很危险哎，山夫那里超级危险的，就有钓鱼啦，然后那鱼钩底下又如果就鱼线断了，然后勾到人呢，勾到哇，我不敢想象啊。有人说小琉球，哎，这个东西不好吃啊；有些人说小琉球这个东西不好吃啊，放在哪里这个东西不够好啊。可是实际上，如果真的你去到很多海岛潜水的海岛来讲，它真的已经很好了。它商业行为已经很足够了，你要吃到炸鸡，你要喝到酒吧的酒，然后你要吃到披萨，你要吃日料，你要吃好肉，你要吃羊肉炉，什么都有。这几天我吃了很多台湾食物，还有咸酥鸡有卤味有什么都有。今天早上我还吃了北方的那个炸酱面。对于我们这种常常在东南亚国家潜水的人啊，就是虽然我们的海底世界比小琉球丰富很多，可是小琉球的路上比我们精彩太多了。所以你问我还会想来吗？我当然会想来，我计划明年还要再来。可是你问我会想来小琉球训练或者潜水吗？我的答案很明显会是否定的，因为我真的觉得还好，该说的都说了，然后我的想法也讲出来了。我觉得我的想法是蛮多人的想法，只是因为在台湾有些东西是不能讲出来的，因为台湾人太过客气，太过婉转。但是我还是希望大家可以重视这里啦，就是或者政府部门、有关部门可以让小琉球的潜水更加丰富，因为我真的很爱这里，真的。啊，那今天影片到这里为止，喜欢这个影片在 YouTube 看到点赞、订阅、大概响当，Facebook 官方收听。我们下一个影片见，拜拜，拜拜。